大家好，我是贾医生，今天和您聊聊老年人保健的话题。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宝。老年人的安全和身体状况是儿女最关心的问题。近年来，我国老年人意外事件频繁发生，安全问题日益突出。老年人平时要多加留心，有些看似平常的动作其实是很危险的，甚至有致命的可能。下面就来详细介绍4种对老年人身体有危害的小动作。第一就是快速的扭头。老年人如果快速的扭头，会增加患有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尤其是那些有三高的老人，他们血管本来就很脆弱，如果经常的快速扭头，很容易导致血液流速过快，从而出现心脑血管的意外。此外，患有颈椎病的老人如果扭头太用力，不仅会感觉到异常的疼痛，颈部骨折的可能性也会相应的升高。第二就是起床太猛。老年人在早上醒来之后不能够起床过猛，因为如果起床太猛，血液流动的方向会发生变化，从而导致大脑缺血缺氧，出现体位性的低血压。另外，起床太猛会对心脏的负荷也会加大，会导致心肌梗死等突发的疾病。最好的办法是平躺，然后慢慢的坐起，1分钟以后再缓慢的下床。第三类就是上厕所太用力。老年人因为运动量的减少、食量减少、药物使用等因素，容易造成便秘。如果在排便时用力过猛，特别是在憋气的时候，腹部的气压会升高，刺激交感神经兴奋，导致心率加快，血压升高，回心血链下降，容易引发心绞痛、心律失常等疾病的发生。严重的话，有可能会导致血管破裂，甚至猝死。第4个就是倒着走路。有的人认为倒着走路改变了平时走路的方式，不仅有趣，而且可以减缓你的大脑衰老。事实上，大脑支配对侧的理论主要是针对左右两侧，并不适用于前后。倒着走路对老年人来说是非常危险的，因为他们的平衡性、视力、反应能力都逐渐的降低，很容易造成脊柱、腰、膝、踝关节的损伤。倒着走路一旦摔倒，很容易造成股骨胫骨折或者股骨粗中间骨折。这2种骨折的治疗方式都是非常复杂的。生活中一些看似不起眼的动作，往往会对人体造成极大的危害，从而引发各种事故。对于老年人而言，适当的锻炼是必须的，但也一定要注意安全的防护。今天就到这里，关注贾医生，关注健康。